坐地铁跨年方便吗？方便啊，很方便啊。现在挺好的，低碳出行很便捷，因为它不会堵车。有没有小朋友的？小朋友先进来。是不是要喝很多水？是的，已经3瓶了。非常的棒吧！经历过很多很忙的夜班。非常感谢大家在跨年夜当天呢支持我们车站的工作，听从车站工作人员的出行安排。